是应该是说我们很容易对一件事情有所谓的好奇，那好奇是因为我们想要多去关心这样这个事件怎么来的，或它的影响是什么。好奇有时候是一个贴心，但好奇心有时候只是满足我们自己，那是不一样的。所以我宁愿是讲的是说，就是不要用关怀去满足我们自己想要的，而是我们当我们真的想贴近的时候，那你要不要多说一点你跟你先生之前相处的状况。我不是八卦说我倒想看看你以前多跋扈，不是这样，而是我真的很想要关心说是什么样的一个过去造成你们两个关系现在这么的对立。哦，那个关怀跟那个想要满足我的好奇心，那是不一样的，好吗？好，对死亡的恐惧是每个人都会有的，那不是只有病人而已。也就是说，当我们接触的同时，不要去否认自己也会害怕。哦，那个，我想这个感受就是要等到大家实际去接触病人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就是去感受到啊。就是当那个死亡，他就在这个在面前，然后突然感觉到生命是那么的微弱，生命是那么的脆弱，跟那么的无法掌握的时候，原来生命就这样子一溜烟就没有的时候，那个对照着自己活着，对照着自己的努力的时候，会有很多的一个想法出来。好，那甚至是我们说的死亡恐惧，其实就是那个面对结束的那一刻的想象。哦，不是只有病人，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人生都不同，不一定都要求圆满跟和谐。我的体会是，其实老实说，我相信大家的人生多多少少勉勉强强还算是圆满的，但是我们刚刚举的例子里面有没有很多其他的人生就是坎坎坷坷、曲曲折折？那我的一个体会就是，不管是怎么坎坷跟曲折，哦，我只要能够最后把它框起来，它就是一个圆，对不对？哦，就是它就是一个圆满，就是不一定要求什么是圆满，但是它就这么顺顺的走过去，好像这也就是它的人生。我觉得是去欣赏生命有不同的一个形态。那照顾有很多方法，刚刚有讲，刚刚你们听我很多的故事，对不对？那些故事都是病人跟家属跟我讲的。所以在陪伴的过程当中，我们怎么样去倾听？哦，倾听什么？倾听生命的回顾。所以去问他，就是去关心他。哦，所以你很担心你的小孩，那个就是在抚养小孩的过程当中，有哪一个部分曾经是让你特别印象深刻的？然后四到人生的这个部分，刚刚有讲那个90岁的阿嬷，对不对？我这样子讲提一提，你们大家就知道哈。那全程陪着走过悲伤的所有阶段，很难，非常难的，是因为悲伤是一个很漫长的一个过程。那哀伤的那个过程当中，它起起伏伏，有时候好像已经走完了，但是其实没有走完的一天，在某一个时刻，那个情感又会被挑起来。那处理未完成的事物，然后协助探寻生命死亡带来的意义。一件事情我们怎么去看待，什么叫做意义？意义的本身就是说它带给我们的一些体会是什么。如果它叫做失落的话，那么因为这个失落，所以让我们看见了什么，因为那个失落，所以让我们更加珍惜，对不对？所以好多时候，我相信曾经走过丧亲经验的人，在我们这个岁数以上，哦，应该多多少少生命当中都曾经经历过一些丧亲经验。然后如果有一些比较深刻的，就可以体会为什么在那么多的文学作品当中，当讲到悲伤、讲到死亡的时候，我印象很深刻是那个古诗，以前不是要背什么几言言，然后不是最常讲的就是什么"树欲静而风不止，子欲养而亲不待"，就是那样子一句话。真的在很哀伤的时候，真的你想对往生者再多做一些、说些什么的时候，你突然发现没有办法了，
就是那个眼前的对象不在的时候，你突然发现那个以前在课本上只是 一句话突然跑到心里面，就是 那种心情，那种遗憾，那种失落。好，那谈论希望与害怕的事，所以不是我们说生命走到最后一刻都还有成长的机会，那那么多的病人都在给我们这样子一个见证，包括那个4岁的时候爸爸妈妈离婚了的那一个，他到生命的最后他有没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成长，对，他体会到了，他由衷由内心讲出来他心里面的那个话哦。所以谈论他的希望，谈论他的害怕，谈论他在这个生命的过程当中他看见了什么，所谓看见不是他真的看到，而是他体会了自己的什么。好，所以生命回顾有很多，那说故事不只是说而已，而是从记忆深刻的某一件事情开始。如果是夫妻的话，我常常就会问他们，就是说啊，你们当初是怎么认识的啊，然后透过他们去讲的时候，有时候关系那个数十年的夫妻吼，走到最后会有点觉得淡淡的，就是他们讲的像开水这样子，就是不得不喝，但是喝起来没什么味道吼，这是我们的病人讲的。但是怎么样去带他去透过那个，让他们重新去想到过去的时候，然后让他们去看到，所以有时候你看到说，哇，怎么觉得他们好淡漠？哎，原来人家他们也有轰轰烈烈的时候啊，对不对？好，怎么样去从他记忆开，然后开始去叙说，然后从发生什么事情到这个，你对这些事情的看法是什么？然后从过去到现在，在未来，所以如果你想要多跟他说一些什么，如果有机会再跟他说一些什么，你会怎么说？哦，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所以在听故事的一个同时当中，我们是去询问，然后不是去打断，就是说，啊，你那时候就不要这样子想啊，你这样子想，难怪这几年这么辛苦，对不对？当然，我们不需要给忠告，我们最不需要的就是给忠告，因为每个人都是自己生命的一个主人。那也许我们看见了他还在走，但是那可能在我们的陪伴的角色当中啊，我一直就因为我一直不觉得论年纪也没有到达那个，你知道吗？对，我还记得有一次一个老婆婆哦，她好难过，然后她很伤心，她的媳妇嫁到他们家就是受苦。吃苦啦，吼，然后很辛苦，这么很心疼这么好的媳妇，竟然还要承受病痛的折磨，然后他很难过。接下来剩下三个年幼很小很小的孙子，他怎么办？那个阿妈一直在哭，然后我怎么安慰他都没有用。然后我就在想说，那个时候我也很年轻，然后所有老师教课本教的技巧，倾听、同理。那回应啊、引导啊什么的，用过一轮又一轮的哈，他就是停不下来，就是一直哭。然后那个叙说里面不断的在讲这媳妇寡妇，然后讲他们家日子过得很辛苦。在讲了这么多之后，他的眼泪，我第一次就是看到那个眼泪可以流，就是流不停的这样子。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有一个志工大姐。60几岁，快70岁的志工大姐，白发苍苍这样子。然后她大概也去服务完其他的这个病床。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那个志工大姐就经过，然后她就把她的那个茶，因为我们都会奉茶，她就把那个茶壶放下之后，她就转头，刚好我们的会谈椅在这边，在我就是在志工室跟她谈。他就转头，然后他就拍拍那个阿嬷的手，那个阿嬷80岁，然后我们那个志工大姐快70，然后他就拍拍他的手，然后他就跟他讲说，这东西他没命啊。然后他讲完之后，那个阿嬷就不哭了，你就突然愣住了，你知道吗？你就突然愣住了，那个这东西他没命啊，这么好用吗？所以我回去的时候我就思考。我就说，假设今天那个阿嬷在哭的时候，然后我伸出手来跟阿嬷说：“阿嬷，这东西在那边啊。”你们会笑，原因出在哪里？
我太年轻了，对不对？我跟你讲，那是十几年前，不小心说出了我的岁数。那个时候我才刚毕业没多久，什么东西都不知道。然后那个时候我如果跟那个志工大姐讲一样的话，阿妈，这东西在哪里啊？不同，完全没有说服力，对不对？她可能哭得更大声，因为没有得到同理，对不对？好，可是当那个阿妈，当那个志工大姐，她其实也没有认真的在听我们讲什么，她只是进来倒个拿个茶水，然后出去。但她从一两句话当中，她大概就知道说这家子过得很辛苦，然后这家子的感情虽然很辛苦，但感情很紧密。然后她在她的那在我们那个志工大姐的脑袋里面，大概也没有就是。也没有受过什么会谈技巧什么，他就很真心的，就是告诉他说这东西该怎么样这样子，好有效果。可是我觉得突然觉得好有同理，因为他们的年岁相近，我就在想他们走过什么，走过那个很辛苦，他们还走过想想战乱的时代耶，对不对？然后走过都经历过那个就是。很困苦的，所以他讲出这句话的时候，他获得一个对那个时代的共鸣，对不对？那个阿嬷她不断的在怨，就是在感慨，不要说怨，她在感慨命怎么这么苦，好不容易就是娶个媳妇，然后这么的乖巧，这么的那个，然后孙子这么可爱，但怎么就是这样？所以回过头来就是这样。好，所以这是一个我要讲的是说，在叙说的过程当中，我们怎么样去看待，怎么样去聆听，那最后是不是要有能力，一定要给一个回应？有时候不一定，因为对，有时候最好的回应可是真的其他能力啊，但是对我来讲就不合适，哦，不一定一定要告诉自己要讲什么。好，所以用图形来看的话，就是生命的经验，如果病人这样子告诉你的时候，这当中一定会有一些点点，一定会有他特别。